Hello?有够好笑的，很贵，你手都在外面呢，缩进去啦！哎呦，忘记，你不干哦你？怎么可以睡成这样啊？怎么可以这么舒服啊？会动呢，乖乖叫不起来呢，好累哦，怎么那么累啊？啊，这是的，摸我，哎，被吵起来了，你看那个脸，哎，关我屁事哦，继续睡呢。
打蚊子，打蚊子，你们死掉！我打蚊子。打蚊子，打蚊子，你们死掉！我打蚊子。现在呢是早上的8点42分，Metal 呢现在呢有点想睡觉，但是呢他昨天晚上呢超吵的。我告诉你，你今天再那么吵的话呢，今年圣诞节交换礼物我就把你换出去，听到了没有？你看他多嚣张啊！听到了没有？今天晚上给我安静睡觉。Metal， 天很冷，你也该在被窝里了。听到了没有，Metal？你看，还瞪我嘞！你瞪人最厉害啦。不然你想怎样，Metal？不然你想怎样？你看，还一直瞪，你想怎样，Metal？你说啊！我告诉你哦，你今天再那么吵，我就请你一百下。